大家好，我是阿里。这次我要告诉大家，遇到台风时该怎么办。首先，台风是一种在温暖的海洋上形成的强风和强降雨的自然灾害。强烈的风雨可能会导致房屋被破坏，甚至火车停运。大量降雨大致可以分为两种类型。我来介绍两个词语，比如有大雨和集中豪雨。我来介绍这两者的区别。第一点，大雨是指在较长时间和较大范围内降下足以威胁房屋和人身安全的雨。第二点，集中豪雨是指在几个小时内某一地区出现强降雨。请大家记住这些。那么，如果因为台风下起大雨，你觉得会发生什么事情呢？让我们来看一段视频。当降下大量的雨时，河流和大海的水会溢出，流向你居住的城镇。流过来的速度非常快。接下来介绍一下，当雨和风变强时应该做些什么。最重要的是，无论做什么，都要把你的安全放在第一位。在此基础上，比如可以做如下准备：关注新闻，不要靠近河流和大海等。下面介绍避难时需要注意的要点。同样，最重要的是，无论做什么，都要把你的安全放在第一位。在此基础上，比如可以做如下准备：穿能遮住皮肤的衣服和能包住脚趾的鞋子，外出行走时要注意安全等。不必做到全部，尽自己所能，确保你和周围人的安全。感谢您的观看，请继续观看下一个视频哦。